好啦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彰化南瑶宫本港进香的活动。这个庙方是来清出到有86年历史的基河灵旗、河畔旗，来祈求到天公伯啊来落雨。啊，这个东安寮十二庄请妈祖的绕境的活动，嘛伫咧进行当中。因年这个妈祖出巡的时阵，惊会落大雨，这个神轿拢会挂一个防雨免雕牌的这个意思，意思就是讲这个防雨的这个雨神、风神，唔免来甲妈祖雕牌。但是今年为着要来祈雨，特别打破这个传统，无挂这个牌啊的。彰化落沙沙的雨，大家希望这场雨落较大、落较久嘞。最近几场妈祖运动，大家拢伫咧祈求落雨。这边红色旗啊，是彰化南瑶宫的河畔旗，已经有86年的历史。这摆南瑶宫八公七妹本港进行活动，庙方请河畔旗，希望雨水落较侪嘞。今年的期间都也出来求雨，啊，逐摆拢有这个效果。同款伫咧彰化温庄，故东安寮十二庄请妈祖活动。过去妈祖出巡的时阵，大家惊落大雨，会伫咧神轿挂防雨免雕牌，意思是防雨唔免来雕牌挂。不过今年各地扩花，所以即摆无伫咧神轿挂防雨免雕牌。好，防雨免雕，贴起来，求雨。啊，所以讲今年安尼吗？明年安尼啊，明年。妈祖进行温庄，不管是请河畔旗，还是收防雨免雕牌，大家心愿拢是希望雨水会当替水库带来真济水量。